你加了几千个微信好友，真的知道谁是客户吗？同行的朋友圈热闹非凡，你却找不到出单的机会。试试微信好友提取工具，一键导出同行的好友资料，备注、性别、城市、标签等字段全部分类，系统自动生成 Excel， 不需要你一个个点开整理。最关键的是，你能快速识别出同行的客户，提早跟进，有效沟通。真正实现节流客户资源，工具本地运行，数据不上传，保护隐私安全，操作简单，人人能用。官网地址3w.wx007.xyz， 一键提取，轻松高效，别再靠感觉运营。